表情不要这么凝重，这条鱼它一定不会跑的。200米重的往那儿杀鱼。龙老紧张了。9点钟直播啊，9点钟直播。老铁们不见不散。要是红一条就开播。好。标个鲨鱼怎么办？我刚上乌鸦嘴。好，还有多少米？出水面还有5米。5，摇，紧张。好，马上出水面，抓线来，抓线，拉。紧张。鱼呢？哇，牛逼！哇，这个可以，唱啊！龙，你告诉我，你这个线组，哇，这条好大！哇，这条老牛逼了，太牛逼了！哇，这一条来，马上开始。 30斤啊！哇，2个人！哦，20斤！哇，全场最牛逼的一条！这是什么鱼？来，哇，大鸟啊！大鸟啊！棒不棒？哇，挂了，我给他开个直播来。